欢迎收看毕业女大学生，一人掌勺给一大家人安排伙食。晚餐做了一锅大手牵小手，还有番茄酸汤黑鱼片，是种什么体验？下午边来二妹水产捕条鱼，今天家里有我奶和小朋友，弄条黑鱼回去煮锅番茄鱼片。黑鱼这个粘液真的是糟糕，不建议大家自己在家处理这个，表面要用刀和流水边冲边刮起。肚子里面就好打理了，边上的鱼腩排用刀去削。黑鱼的骨头是没什么吃头，所以在割鱼排的时候尽量不要带肉，用来吊汤就行了。鱼片咱们还是吃大薄片吧。切鱼片的时候，要不就把鱼皮和菜板刮干了片，要不就像我这样有点流水一直流着片，它也不会打滑，还是比较好片的。等会在锅里烫几秒就可以吃了。鱼清洗之后，要把肉片的水给挤干，拿回家等会来腌制。先来把费时间的猪蹄和鸡爪子给安排上，一起焯个水。鸡爪煮个2分钟就可以先捞出来了。猪蹄我买的后腿，就是只有筋和脆皮的这种肉比较少，就是我爱吃的款式。这个是煮了20分钟给它打起来，看起来全是 Q 弹的感觉。这个汤还挺白的，我留下当高汤了。接着又是起锅烧油的一个大动作，1桶油的生命又到了终点。先把鸡只油又下锅炸，锅里跟打仗一样，心里悬吊吊的，好多水蒸气。吃点虎皮鸡爪真的不容易啊！炸好，顺带就放水里泡着，接着再炸大猪蹄子，这个就平静很多。炸完才想起煮的时候应该上点银色的，白色的没有那么有食欲。剩下这半，我给它紧急加点糖色抢救一下。看这炸出来什么效果？先把锅里的给捞出来，一起泡着，把裹了糖色的下锅炸。妈耶，这还是我认识的猪蹄吗？一下就变这么枣红色了，这威力也太猛了！看这锅里的对比，还有点虎皮鹌鹑蛋。今天炸的东西有点多，这锅油就专门用来炸东西了。菜备好，现在来把需要的料配一配。夏天来了，豆瓣酱放冰箱比较稳妥。最近给家里换新了这个东芝大白桃 Pro 冰箱，颜值是长在我的心巴上的。不仅有463升超大容量，还可以制冰，最主要是存储分区很精细，东西多就很实用。像这个雾化保鲜抽屉，里面保鲜蔬菜水果，放1周都很新鲜。上边的速冷冰鲜抽屉放肉的，微冻后续不用解冻。有了这个冰箱，生活幸福感高了很多。小料准备好，现在就可以开锅喽。这个油来做重口的菜还是可以用的。这点油我觉得有点少了，你看这盆多少食材。先把小料头给爆香，下豆瓣酱，自己打的糍粑辣椒，主要是出红油和增香的。糍粑辣椒里面有水分的，要给它炒干，香味儿才出得来。再来点馋点麻辣佐料，小香料。看这包小瓣瓣蒜，我奶一颗颗给我包好的。他说外面买的没有他种的这个小香，那就多放点吧。底料用小火多给它炒香香。这锅就是年轻人的吃的，主要是腰爸想吃猪蹄好久，那我不得满足他，让他那1个月的肥白钱。调味来点鸡精、生抽、白糖、盐，直接上高压锅压吧，不然猪蹄得炖1个小时，1天油耗太大，好歹气费还能节省点。先压10分钟，再把虎皮鸡爪下锅，再压个5分钟。这边可以来煮鱼了，碗里是肥肉炼的猪油，怕干净的。先把鱼骨煎吊个鱼汤，反正不吃骨头的捣烂算了。加开水，大火熬汤哦。你看1条鱼的排骨就5分钟熬得多吧？用滤网给它渣子要滤干净哦，等会我们要喝汤的。看我们这锅大手小手也罢了，吸满汤汁的虎皮鸡爪，这谁顶得住？锅里下面垫的焯水的笋子和冬瓜，这个等会边煮边吃的。又是一大盆，最后还得呛个油封顶。做法就是撒皮提花的做，不过我还加了虎皮鸡爪，这含金量一下就上来了。灵魂香菜点缀，简直流口水。大盆哦！
看给腰爸乐的，那边的蹄花小火煨上这边来做番茄锅，猪油加干净的食用油，这是打碎的5个番茄，感觉颜色不红，又开了个罐头。盐白糖，把番茄汁完全炒出来，加入我们熬好的鱼汤，这锅特别适合老人、小孩不吃辣又想喝点汤的，不要只会做酸菜鱼了。配菜是丝瓜和这什么菇，还能起到提升锅底风味的作用。嘿嘿，还在我二妹那偷了点虾，破了杯的更入味。得先把锅里的菜捞起来，再煮鱼片，不然鱼片下锅很久开不起来。将好的黑鱼片下锅大火煮开变色就可以捞。看这么薄的鱼片，经过我很多次搅打上浆，它都没烂。黑鱼就是要吃薄薄的，就跟吃涮吊龙一样，一口一张，没有刺和腥味，大口吃肉片的感觉真的很爱。一条4斤半的鱼可以煮这么一大盆。来咯来咯，今晚又幸福了，辣的不辣的都有。这锅手才是我的心头爱。炸过之后的猪蹄皮子更好吃了。鸡爪后悔没多煮几个，居然没吃够。来吧，粉丝先吃。幺爸想吃又不敢吃的样子，懂事的让人心疼。只能在这给自己找点事做，给每个人都舀了一碗鱼片。手瘾是过了晚上回家，手和嘴巴对了一晚上仗。我奶又不和我们一起住，只能吃饭的时候给她多接上来。一个人在乡下又不好好吃饭的，所以我现在经常煮些她能吃的，大家一起多来聚聚。欢迎收看毕业女大学生，一人掌勺给一大家人安排伙食。晚餐做了一锅大手牵小手，还有番茄酸汤黑鱼片，是种什么体验？下午边来二妹水产捕条鱼，今天家里有我奶和小朋友，弄条黑鱼回去煮锅番茄鱼片。黑鱼这个粘液真的是糟糕，不建议大家自己在家处理这个，表面要用刀和流水边冲边刮洗，肚子里面就好打理了。边上的鱼腩排用刀去削，黑鱼的骨头是没什么吃头，所以在割鱼排的时候尽量不要带肉，用来吊汤就行了。鱼片咱们还是吃大薄片吧，切鱼片的时候要不就把鱼皮和菜板刮干了片，要不就像我这样有点流水一直流着片，它也不会打滑，还是比较好片的。等会在锅里烫几秒就可以吃了。鱼清洗之后，要把肉片的水给挤干，拿回家等会来腌制。先来把费时间的猪蹄和鸡爪子给安排上，一起焯个水。鸡爪煮个2分钟就可以先捞出来了。猪蹄我买的后腿，就是只有筋和脆皮的这种肉比较少，就是我爱吃的款式。这个是煮了20分钟给它打起来，看起来全是 Q 弹的感觉。这个汤还挺白的，我留下当高汤了。接着又是起锅烧油的一个大动作，1桶油的生命又到了终点。先把鸡只油又下锅炸，锅里跟打仗一样，心里悬吊吊的。好多水蒸气，吃点虎皮鸡爪真的不容易啊！炸好，顺带就放水里泡着，接着再炸大猪蹄子，这个就平静很多。炸完才想起煮的时候应该上点红色的，白色的没有那么有食欲。剩下这半我给它紧急加点糖色抢救一下，看这炸出来什么效果。先把锅里的给捞出来，一起泡着，把裹了糖色的下锅炸。妈耶，这还是我认识的猪蹄吗？一下就变这么枣红色了，这威力也太猛了！看这锅里的对比，还有点虎皮鹌鹑蛋。今天炸的东西有点多，这锅油就专门用来炸东西了。菜备好，现在来把需要的料配一配。夏天来了，豆瓣酱放冰箱比较稳妥。最近给家里换新了这个东芝大白桃 Pro 冰箱，颜值是长在我的心巴上的。不仅有463升超大容量，还可以制冰，最主要是存储分区很精细，东西多就很实用。像这个雾化保鲜抽屉，里面保鲜蔬菜水果，放1周都很新鲜。上边的速冷冰鲜抽屉放肉的，微冻后续不用解冻。有了这个冰箱，生活幸福感高了很多。小料准备好，现在就可以开锅喽。这个油来做重口的菜还是可以用的。这点油我觉得有点少了，你看这盆多少食材。先把小料头给爆香，下豆瓣酱，自己打的糍粑辣椒，主要是出红油和增香的。
糍粑辣椒里面有水分的要给它炒干，香味儿才出得来。再来点馋点麻辣佐料，小香料。看这包小拌拌蒜，我奶一颗颗给我包好的。他说外面买的没有他种的这个小的香，那就多放点吧。底料用小火多给它炒香香。这锅就是年轻人的吃的，主要是妖爸想吃猪蹄好久，那我不得满足他，让他那1个月的肥白酒。调味来点鸡精、生抽、白糖、盐，直接上高压锅压吧，不然猪蹄得炖1个小时，一天油耗太大，好歹气费还能节省点。先压10分钟，再把虎皮鸡爪下锅，再压个5分钟。这边可以来煮鱼了，碗里是肥肉炼的猪油，怕干净的。先把鱼骨煎煎，调个鱼汤。反正不吃骨头的捣烂算了，压开水，大火熬汤哦。你看一条鱼的排骨就5分钟熬得多吧？用滤网给它渣子要滤干净哦，等会我们要喝汤的。看我们这锅大手小手也罢了，吸满汤汁的虎皮鸡爪，这谁顶得住？锅里下面垫的焯水的笋子和冬瓜，这个等会边煮边吃的。又是一大盆，最后还得呛个油封顶。做法就是撒皮蹄花的做法，不过我还加了虎皮鸡爪，这含金量一下就上来了。灵魂香菜点缀，简直流口水。我大盆哦！看给妖爸乐的。那边的蹄花小火煨上，这边来做番茄锅，猪油加干净的食用油，这是打碎的5个番茄，感觉颜色不红，又开了个罐头。盐白糖，把番茄汁完全炒出来，加入我们熬好的鱼汤。这锅特别适合老人、小孩不吃辣又想喝点汤的，不要只会做酸菜鱼了。配菜是丝瓜和这什么菇，还能起到提升锅底风味的作用。嘿嘿，还在我二妹呢偷了点虾。破了杯的更入味，得先把锅里的菜捞起来，再煮鱼片，不然鱼片下锅很久，开不起来。将好的黑鱼片下锅大火煮开，变色就可以捞。看这么薄的鱼片，经过我很多次搅打上浆，它都没烂。黑鱼就是要吃薄薄的，就跟吃涮吊龙一样，一口一张，没有刺和腥味，大口吃肉片的感觉真的很爱。一条4斤半的鱼可以煮这么一大盆，来啰来啰，今晚又幸福了。辣的不辣的都有，这锅手才是我的心头爱。炸过之后的猪蹄皮子更好吃了。鸡爪后悔没多煮几个，居然没吃够。来吧，粉丝先吃。妖爸想吃又不敢吃的样子，懂事的让人心疼。只能在这给自己找点事做，给每个人都舀了1碗鱼片。手瘾是过了晚上回家，手和嘴巴对了1晚上账。我奶又不和我们一起住，只能吃饭的时候给她多接上来。一个人在乡下又不好好吃饭的，所以我现在经常煮些她能吃的，大家一起多来聚聚。欢迎收看毕业女大学生，一人掌勺给一大家人安排伙食。晚餐做了一锅大手牵小手，还有番茄酸汤黑鱼片，是种什么体验？下午边来二妹水产捕条鱼，今天家里有我奶和小朋友，弄条黑鱼回去煮锅番茄鱼片。黑鱼这个粘液真的是糟糕，不建议大家自己在家处理这个，表面要用刀和流水边冲边刮洗，肚子里面就好打理了。边上的鱼腩排用刀去削，黑鱼的骨头是没什么吃头，所以在割鱼排的时候尽量不要带肉，用来吊汤就行了。鱼片咱们还是吃大薄片吧，切鱼片的时候，要不就把鱼皮和菜板刮干了片，要不就像我这样有点流水一直流着片。它也不会打滑，还是比较好偏的。等会在锅里烫几秒就可以吃了。鱼清洗之后，要把肉片的水给挤干，拿回家等会来腌制。先来把费时间的猪蹄和鸡爪子给安排上，一起焯个水。鸡爪煮个2分钟就可以先捞出来了。猪蹄我买的后腿，就是只有筋和脆皮的这种肉比较少，就是我爱吃的款式。这个是煮了20分钟给它打起来，看起来全是 Q 弹的感觉。这个汤还挺白的，我留下当高汤了。
接着又是起锅烧油的一个大动作，1桶油的生命又到了终点。先把鸡只油又下锅炸，锅里跟打仗一样，心里悬吊吊的。好多水蒸气，吃点虎皮鸡爪真的不容易啊！炸好，顺带就放水里泡着，接着再炸大猪蹄子，这个就平静很多。炸完才想起煮的时候应该上点颜色的，白色的没有那么有食欲。剩下这半，我给它紧急加点糖色抢救一下。看这炸出来什么效果？先把锅里的给捞出来，一起泡着，把裹了糖色的下锅炸。妈耶，这还是我认识的猪蹄吗？一下就变这么枣红色了，这威力也太猛了！看这锅里的对比，还有点虎皮鹌鹑蛋。今天炸的东西有点多，这锅油就专门用来炸东西了。菜备好，现在来把需要的料配一配。夏天来了，豆瓣酱放冰箱比较稳妥。最近给家里换新了这个东芝大白桃 Pro 冰箱，颜值是长在我的心巴上的。不仅有463升超大容量，还可以制冰，最主要是存储分区很精细，东西多就很实用。像这个雾化保鲜抽屉，里面保鲜蔬菜水果，放1周都很新鲜。上边的速冷冰鲜抽屉放肉的，微冻后续不用解冻。有了这个冰箱，生活幸福感高了很多。小料准备好，现在就可以开锅喽。这个油来做重口的菜还是可以用的。这点油我觉得有点少了，你看这盆多少食材。先把小料头给爆香，下豆瓣酱，自己打的糍粑辣椒，主要是出红油和增香的。糍粑辣椒里面有水分的，要给它炒干，香味儿才出得来。再来点馋点麻辣佐料，小香料。看这包小瓣瓣蒜，我奶一颗颗给我包好的。他说外面买的没有他种的这个小的香，那就多放点吧。底料用小火多给它炒香香。这锅就是年轻人的吃的，主要是妖爸想吃猪蹄好久，那我不得满足他，让他那1个月的肥白钱。调味来点鸡精、生抽、白糖、盐，直接上高压锅压吧，不然猪蹄得炖1个小时，1天油耗太大，好歹气费还能节省点。先压10分钟，再把虎皮鸡爪下锅，再压个5分钟。这边可以来煮鱼了，碗里是肥肉炼的猪油，怕干净的。先把鱼骨煎掉进鱼汤，反正不吃骨头的捣烂算了。加开水，大火熬汤哦。你看一条鱼的排骨就5分钟熬得多吧？用滤网给它渣子要滤干净哦，等会我们要喝汤的。看我们这锅大手小手也罢了，吸满汤汁的虎皮鸡爪，这谁顶得住？锅里下面垫的焯水的笋子和冬瓜，这个等会边煮边吃的。又是一大盆，最后还得呛个油封顶。做法就是撒皮蹄花的做，不过我还加了虎皮鸡爪，这含金量一下就上来了。灵魂香菜点缀，简直流口水。哎呦，我大盆哦！哎呦，这是看给妖爸乐的。那边的蹄花小火煨上，这边来做番茄锅，猪油加干净的食用油，这是打碎的5个番茄，感觉颜色不红，又开了个罐头。盐白糖，把番茄汁完全炒出来，加入我们熬好的鱼汤。这锅特别适合老人、小孩不吃辣又想喝点汤的，不要只会做酸菜鱼了。配菜是丝瓜和这什么菇，还能起到提升锅底风味的作用。嘿嘿，还在我二妹那偷了点虾，破了杯的更入味。得先把锅里的菜捞起来，再煮鱼片，不然鱼片下锅很久，开不起来。将好的黑鱼片下锅大火煮开，变色就可以捞。看这么薄的鱼片，经过我很多次搅打上浆，它都没烂。黑鱼就是要吃薄薄的，就跟吃涮吊龙一样，一口一张。没有刺和腥味，大口吃肉片的感觉真的很爱。一条4斤半的鱼可以煮这么一大盆。来咯来咯，今晚又幸福了，辣的不辣的都有。这锅手才是我的心头爱。炸过之后的猪蹄皮子更好吃了。鸡爪后悔没多煮几个，居然没吃够。来吧，粉丝先吃。妖爸想吃又不敢吃的样子，懂事的让人心疼。只能在这给自己找点事做，给每个人都舀了1碗鱼片。手瘾是过了晚上回家，手和嘴巴对了1晚上仗。挺窈窕。
我奶又不和我们一起住，只能吃饭的时候给她多接上来。一个人在乡下又不好好吃饭的，所以我现在经常煮些她能吃的，大家一起多来聚聚。欢迎收看毕业女大学生，一人掌勺给一大家人安排伙食。晚餐做了一锅大手牵小手，还有番茄酸汤黑鱼片，是种什么体验？下午边来二妹水产捕条鱼，今天家里有我奶和小朋友，弄条黑鱼回去煮锅番茄鱼片。黑鱼这个粘液真的是糟糕，不建议大家自己在家处理这个，表面要用刀和流水边冲边刮洗。肚子里面就好打理了，边上的鱼腩排用刀去削。黑鱼的骨头是没什么吃头，所以在割鱼排的时候尽量不要带肉，用来吊汤就行了。鱼片咱们还是吃大薄片吧。切鱼片的时候，要不就把鱼皮和菜板刮干了片，要不就像我这样有点流水一直流着片，它也不会打滑，还是比较好片的。等会在锅里烫几秒就可以吃了。鱼清洗之后，要把肉片的水给挤干，拿回家等会来腌制。先来把费时间的猪蹄和鸡爪子给安排上，一起焯个水。鸡爪煮个2分钟就可以先捞出来了。猪蹄我买的后腿，就是只有筋和脆皮的这种肉比较少，就是我爱吃的款式。这个是煮了20分钟给它打起来，看起来全是 Q 弹的感觉。这个汤还挺白的，我留下当高汤了。接着又是起锅烧油的一个大动作，1桶油的生命又到了终点。先把鸡只油又下锅炸，锅里跟打仗一样，心里全吊吊的。好多水蒸气，吃点虎皮鸡爪真的不容易啊！炸好，顺带就放水里泡着，接着再炸大猪蹄子，这个就平静很多。炸完才想起煮的时候应该上点颜色的，白色的没有那么有食欲。剩下这半我给它紧急加点糖色抢救一下，看这炸出来什么效果。先把锅里的给捞出来，一起泡着，把裹了糖色的下锅炸。妈耶，这还是我认识的猪蹄吗？一下就变这么枣红色了，这威力也太猛了！看这锅里的对比，还有点虎皮鹌鹑蛋。今天炸的东西有点多，这锅油就专门用来炸东西了。菜备好，现在来把需要的料配一配。夏天来了，豆瓣酱放冰箱比较稳妥。最近给家里换新了这个东芝大白桃 Pro 冰箱，颜值是长在我的心巴上的。不仅有463升超大容量，还可以制冰，最主要是存储分区很精细，东西多就很实用。像这个雾化保鲜抽屉，里面保鲜蔬菜水果，放1周都很新鲜。上边的速冷冰鲜抽屉放肉的，微冻后续不用解冻。有了这个冰箱，生活幸福感高了很多。小料准备好，现在就可以开锅喽。这个油来做重口的菜还是可以用的。这点油我觉得有点少了，你看这盆多少食材。先把小料头给爆香，下豆瓣酱，自己打的糍粑辣椒，主要是出红油和增香的。糍粑辣椒里面有水分的，要给它炒干，香味儿才出得来。再来点馋点麻辣佐料，小香料。看这包小瓣瓣蒜，我奶一颗颗给我包好的。他说外面买的没有他种的这个小香，那就多放点吧。底料用小火多给它炒香香。这锅就是年轻人的吃的，主要是幺爸想吃猪蹄好久，那我不得满足他，让他那1个月的肥白紧。调味来点鸡精、生抽、白糖、盐，直接上高压锅压吧，不然猪蹄得炖1个小时，一天油耗太大，好歹气费还能节省点。先压10分钟，再把虎皮鸡爪下锅，再压个5分钟。这边可以来煮鱼了，碗里是肥肉炼的猪油，怕干净它。先把鱼骨煎掉个鱼汤，反正不吃骨头的捣烂算了。加开水，大火熬汤哦。你看一条鱼的排骨就5分钟熬得多吧？用滤网给它渣子要滤干净哦，等会我们要喝汤的。看我们这锅大手小手也罢了，吸满汤汁的虎皮鸡爪，这谁顶得住？锅里下面垫的焯水的笋子和冬瓜，这个等会边煮边吃的。又是一大盆，
最后还得呛个油封顶，做法就是撒皮蹄花的做法。不过我还加了虎皮鸡爪，这含金量一下就上来了。灵魂香菜点缀，简直流口水。我太笨了。看给妖爸乐的，那边的蹄花小火煨上这边来做番茄锅，猪油加干净的食用油，这是打碎的5个番茄，感觉颜色不红，又开了个罐头。盐白糖，把番茄汁完全炒出来，加入我们熬好的鱼汤，这锅特别适合老人、小孩不吃辣又想喝点汤的，不要只会做酸菜鱼了。配菜是丝瓜和这什么菇，还能起到提升锅底风味的作用。嘿嘿。还在我二妹呢，偷了点虾，破了杯的更入味。得先把锅里的菜捞起来，再煮鱼片，不然鱼片下锅很久，开不起来。将好的黑鱼片下锅大火煮开，变色就可以捞。看这么薄的鱼片，经过我很多次搅打上浆，它都没烂。黑鱼就是要吃薄薄的，就跟吃涮吊龙一样，一口一张。没有刺和腥味，大口吃肉片的感觉真的很爱。一条4斤半的鱼可以煮这么一大盆。来咯来咯。今晚又幸福了，辣的不辣的都有，这锅手才是我的心头爱。炸过之后的猪蹄皮子更好吃了，鸡爪后悔没多煮几个，居然没吃够。来吧，粉丝先吃。妖爸想吃又不敢吃的样子，懂事的让人心疼，只能在这给自己找点事做，给每个人都舀了1碗鱼片。手瘾是过了晚上回家，手和嘴巴对了1晚上仗。我奶又不和我们一起住，只能吃饭的时候给她多接上来。一个人在乡下又不好好吃饭的，所以我现在经常煮些她能吃的，大家一起多来聚聚。